大家好，我是愤怒的调音师。前面的视频已经教过了 ID14 的面板功能使用了，今天就讲讲 ID4 连接自家配套软件 ID Mixer 的使用教学。首先，大家去 Audient 的官网下载 ID Mixer 的软件驱动安装。如果懒的话，问我淘宝店的客服拿也行。下载完文件，哐一顿安装之后，把声卡怼进电脑，就会弹出 ID Mixer 的界面了。如果没有弹出来 ，Windows 电脑的右下角菜单栏里面找到这个 ID 小图标，苹果电脑点右上角的 ID 小图标，点击这个 Show Mixer， 它就会滚出来了。无论你是在 Windows 的电脑还是在苹果电脑上使用 ID Mixer， 它们的功能都是一样的，只是某小部分的功能的界面位置不一样而已。所以视频讲解我以 Windows 的电脑为主，跟苹果电脑不一样的地方我会特别说明的。现在看回 ID Mixer， 你会发现它其实就是一个调音台，它不带任何的效果器和 EQ 的，它只是单纯的把输入信号混合并且输出，就是把这些输入通道的信号混合成3个输出，用来做监听音箱的信号、监听耳机的信号，甚至是 Loopback 的录音信号等等。学习这个 ID Mixer， 我们可以把它划分成3个区域：输入通道区域、输出母线区域和功能区域。我们先看输入通道区域，这里的输入通道种类有3种：麦克风输入通道、数字输入通道和 DAW Return 通道。这2个写着 Mic 1和 Mic 2的，就是麦克风输入通道，对应的是声卡这2个复合接口和 JFET 的接口。通道上面的功能挺多的，例如这个是10 dB 的数字增益功能，就是你拿了个古董级的动圈话筒录音，把增益拧爆了，信号也只有一丢丢，那可以点一下通道的10 dB 增益，它就会在声卡上面帮你把信号放大10个 dB， 这样子就不怕话筒推不起来了。还有这个反向功能，就是把输入信号反向180度。如果你做立体声拾音或者其他可能反向的录音时，就可以点一下这个反向，检查一下相位。什么？你不知道我在说啥？那你不用管它，平时也不要点它。这里还有一个 Pan 声向位置调节，可以用来调节左右的声向位置。还有把2个通道拎成立体声的功能。这里还有 Solo 监听和哑音功能，而且旁边还带了电瓶表，能够实时的观察电瓶，过载了还会有 Pick 提示。这个是推子，是用来控制这个通道送到母线的音量大小的。例如我们现在选择了 Master Mixi 的母线，那我们推起推子，该通道的信号就会送到 Master Mixi 里面了。其他的通道也一样，点击进入该母线的界面，推起推挤就能把信号送给该母线了。所以我们可以通过这些推子，把信号按照我们想要的比例送到 Master Mixi QA 或者 QB。讲完麦克风输入通道，我们再讲讲数字输入通道。我们在这里点一下中间的 OPT， 这些隐藏的数字输入通道就会现身了。这些数字输入通道对应的就是声卡上的数字输入接口。如果你买了支持 SPDIF 或者 ADAT 的设备，例如 Audient 自家的 ASP800 8通道画放，你就可以通过这个数字输入接口连接到声卡。那刚刚说的这些数字输入通道就能对应到画放的输入接口了。什么？你没钱买这个？那你不用管它，当它不存在就可以了。Audient 也知道你没钱买，所以提前帮你把这些数字输入通道给隐藏起来。当然，其他的通道也可以通过点击这3个小点点给隐藏起来。这里多说一句，这个 Audient 的 ASP800 8通道画放，我查了一下，原来才卖800多美金，大概就5000来块人民币，我觉得挺划算的。毕竟 ASP800 再加上 ID14， 你就有10个输入接口可以录音了，录架子鼓都够了，成本才7、8千而已，所以我觉得非常适合预算不多但想录架子鼓的同学。接着我们看这些 DAW 开头的输入通道 ，DAW 就是 Digital Audio Workstation 数字音频工作站的意思，其实就是你的录音软件，例如 Logic、Cubase、AU 等等。那这个 DAW Return 通道其实就是录音软件返回来的信号，例如这个 DAW1+2， 默认的就是你录音软件的主输出，当然也可以改的。我们想把录音软件的主输出改成 DAW3+4 或者 DAW5+6， 那把录音软件的主输出改成 Output 的34或者 Output 56就可以了。当然，我们电脑上其他软件的声音默认也是在 DAW1+2 的。例如你点开听歌软件后，你会发现它的信号是在 DAW1+2 这里的，当然也可以改的，不过要在系统里面改，这里就不细讲了。好了，说完输入通道区域，我们再看这里的输出母线区域，这里有3个输出母线，就是你们习惯叫的虚拟通道，它们分别是 Master Mixi、QA、QB、Master Mixi， 我们可以理解为声卡的主输出，声卡上的监听音箱和监听耳机的音量控制功能，默认对应的就是这个 Master Mixi 了。还有等一下会讲到的反向单通道监听等等这些功能，都只对 Master Mix 起作用，所以它的权重是最大的，一定要设置成你的监听音箱配对的母线。而 QA 和 QB 你则可以理解为辅助的母线，它们是独立的，可以用来做一些辅助的用途，例如给歌手送监听的耳机信号，或者 Loopback 的回录信号等等。你点击它们就可以进入到它们独立的调音界面了。所以实际上把这3个母线展开之后，应该是这样的，每个母线都有独立的界面来调音的。例如我们点击 Master
Master Mix 的界面推了 Mic 1和 Mic 2的信号，但这不影响 QA 和 QB 的，因为它们是各自独立的。我们要去 QA 或者 QB 的界面推才有信号的。实际上，这个 ID Mixer 就是为了这3个母线的混音而服务的。那给这3个母线混音有啥用呢？例如录音师给歌手录音，现在录音师是使用监听音箱，而且是对应 Master Mix 的，歌手则使用监听耳机。那我们可以把监听耳机的信号改到 QA， 怎么改呢？ Windows 的电脑点这里，苹果电脑点这里，有一个 System Panel 系统界面，这就是用来改路由的。把耳机接口路由到 QA。现在回到录音的场景，录音师的监听音箱用的是 Master Mix， 而且录音师不想听到伴奏和分享的声音，他只想听歌手话筒的干声，听一下有多少瑕疵，后期混音收多贵才不会亏。那进入到 Master Mix 的调音界面，只把歌手话筒的麦1推起来就可以了。那监听音箱就只有歌手的干声了，而歌手则想听到自己的声音，还有伴奏和分享，那就点进 QA 的界面，把麦1和 DW1+2 推起来。这 DW1+2 是录音软件返回的混响和伴奏声。我们把这2个通道推起来之后，歌手在监听耳机里面就能听到话筒、伴奏和分享的声音了。这样子使用2组母线就能完美的达到歌手和录音师的监听要求了。当然这只是其中一种情况而已，我们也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来给这3组母线做不同的用途，通过这些推子推出不同的混合比例，这就是这个 ID Mixer 的核心用法了。而且为了方便我们使用，在 QA 和 QB 这里还有一些辅助的功能，例如 Solo 功能，能让我们快速的监听一下 QA 或者 QB 里面到底是什么鬼，为什么歌手唱着唱着脸都绿了。还有这个音量控制旋钮，我们把这个旋钮拧起来之后 QA、QB 才有声音的。我估计肯定有很多萌新把推子推起来之后，怎么没有声音？怎么没有声音？哦，原来这个音量旋钮没有开，真係戇多多了。好了，现在我们知道了这3个母线的用途，那怎么改路由呢？ Windows 电脑的同学直接在 ID Mixer 这里，苹果电脑的同学在这里找到刚刚说的 Station Panel、System Panel 系统界面。ID Mixer 上面很多功能都跟这个系统界面的设定有关的。我们先看路由部分，这个 Analog Output 意思就是模拟输出接口。我们玩音频有几个英文单词一定要记住的，这个 Analog 就是其中的一个。凡是出现 Analog 指的都是实物的接口、通道之类的。难道还有模拟的？有的，例如前面说到的 Master Mix、QA、QB 都是所谓的虚拟通道，它们没有实体存在的，是为了混合信号而设计出来的虚拟通道。所以我们得把这些虚拟通道对应到实物的接口，这样子我们才能真正的利用这些混合好的信号。所以这个路由界面的存在意义就在这里了，为声卡上面的模拟输出接口分配虚拟通道。我们看这里，这些都是声卡上面的模拟输出接口。Stereo 1+2 指的就是声卡的 1L、2R 接口， Stereo 3+4 指的就是声卡的 3L、4R 接口，耳机5+6对应的就是这2个耳机接口了。知道了这些接口，那分配通道就特别好理解了。例如我们上面说到的例子，在控制室的录音师用监听音箱，在录音室里面的歌手用监听耳机，而且2者监听的要求是不一样的。那怎么弄呢？很简单，把监听音箱接到接口 1L、2R， 而且把 Master Mix 的信号分配到这2个接口，然后把 QA 分配到歌手的耳机，这样子就搞定了。录音师想听什么就自己在 Master Mix 里面推就行了，歌手想听什么，录音师在 QA 里面给他推就行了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当然你也可以根据你的实际用途来分配这些接口和虚拟通道，反正怎么用都可以。当然虚拟通道除了可以分配到实物的接口，也可以分配到一些同样是虚拟的接口，例如把 QA 的信号通过跳线软件或者直播软件给直播出去等等。现在我们再看回这个路由界面，你会发现除了上面3个说到的虚拟通道 Master Mix、QA 和 QB， 这里还有2个选项 ALT-SPK 和 DAW 数。先说这个 DAW 数，直译过来就是 DAW 中出啊，不对 DAW 直出，就是这些 DAW 通道的信号不经过任何的推子直接出来，这其实有点危险。假如 DAW 的信号特别大，中出直出把你的监听音箱给烧了怎么办？所以你每次点这个中出的时候，它会提示你这他妈很危险，防止你傻不溜秋的把它给点了，把你的监听音箱给引爆了。而这个 ALT-SPK 是快速切换音箱的功能，这对于监听音箱就有2套的土豪来说是非常方便的。实际做混音的时候，一般都是要2套甚至几套监听音箱轮着混的，这是为了对比和修正混音的错误。那有了这个快速切换的功能就很爽了。例如土豪的第1套监听音箱接到声卡接口 1L、2R， 路由上面选择 Master Mix 的信号，把第2套监听音箱接到 3L、4R， 路由上面选择 ALT-SPK。平时混音时使用第1套音箱，
箱，需要切换音箱的时候，点一下 ID Mixer 主界面的这个 ALT， 那 Master Mix 的信号就会被切换到第二套音箱了，这样子就可以快速的切换音箱来监听了，非常适合土豪来使用。而且这里还有一个 ALT 的音量调节，往左拧就调小，往右拧就调大，用来调节第二套音箱的音量，防止切换到第二套音箱音量突然太大，把自己炸成傻子的情况。当然，连接监听音箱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把主监听音箱接到 1L 2R， 路由要选择 Master Mix， 因为这个 Master Mix 就是设计给主监听音箱用的。后面说到的很多相关的功能都只对 Master Mix 起作用，所以大家的主监听音箱一定要用 Master Mix。什么？你只有一套音箱？那赶紧存钱买第二套啊！楼主有卖哦。好了，说到这里，总算把 ID Mixer 的混音和路由的概念给讲完了。这一集就先到这里吧，因为篇幅太长了，视频就不好做了。ID Mixer 剩下的功能和设置采样啊、loop bit 的这些，我们下一集再说。最后大家也一定要记住 ID14 和 ID4等等各种专业录音直播设备，楼主的卖哦，还有技术最强的售后服务。某宝搜索愤怒的调音师，对，就是这两家。楼主的天猫店也已经开了哦，天猫秦噪声影音专营店已经为你准备了性价比最高、最专业的录音直播设备，谢谢支持。